想挑一个适合家庭娱乐的投影机没有那么难，异想空间帮你准备好了。这是易拓 Starfish Plus， 可以轻松投影在天花板的智慧投影机，内建流畅的正版 Google TV， 升级 1080p 解析度，300ANSI 流明亮度，适合暗光下观赏，支援自动对焦与自动梯形校正，也支援 Chromecast、AirPlay、Miracast 手机轻松投屏。LED 灯泡寿命长达3万小时，还有6种不同 RGB 彩虹夜灯伴你入眠哦。简单操作就能享有流畅的天空投影体验。易拓 Starfish Plus 就在异想空间。